嗨，伊森，嗨，弗兰克，你们好呀！我们今天来玩水球，学颜色好吗？太好了，那我们开始吧。弗兰克、伊森从池子里选一个水球来扔吧。弗兰克，小心别撞到池子上。伊森，你要选哪个颜色呢？红色。呀呼！哇哦！伊森，别灰心。这次是蓝色的。是不是很好玩？该你啦，弗兰克。弗兰克，来选个颜色吧。黄色。扔得真不错，弗兰克，再选一个吧。绿色的。弗兰克，你击中目标了，太有趣了。伊森，又轮到你啦。紫色。真棒！伊森，再来一个吧。橙色。弗兰克，你全身都湿透了。用水球学颜色真是有趣啊！我们来总结下好吗？红色、蓝色、黄色、绿色、紫色、橙色。今天真的太好玩了！那我们下次再见喽。